日本狂女称打不赢中国人就立刻剖腹谢罪，张伟丽表示你千万别后悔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马，您现在看到的是世界比武大会中国队日本女子综合格斗大决战。视频中左边的这一位啊，身穿红色的运动衣，她就是我们中国的武术冠军和综合格斗冠军张伟丽。没错，她现在在国际擂台上啊已经是叱咤风云，打的这些啊西洋拳王个个是心服口服啊，听到张伟丽的名字都不敢打。没有想到今天啊，日本的拳手铃木花子他表示不服呀，他啊直接开始对张伟丽破口大骂啊，还扬言如果打不赢中国人啊就剖腹谢罪。不知道啊他是怎么想的，都什么时代了还要剖腹啊，你直接跳海得了，反正日本也是一个四面环海的岛国啊，你选择哪个方向啊都可以，东南西北你随便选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视频中右边的这一位就是铃木花子啊，他的头发是紫色的，他的块头可不小呢，身体上还有纹身。双方的比赛已经开始，张伟丽现在已经发动了总攻击，怎么回事？中草踢，哎呦，张伟丽吃到了对方两个摆拳，抱单腿摔，撂倒在地。小范围内的砸击，哦，这家伙又站了起来，小心。张伟丽的身高是1米64，体重58公斤啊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日本的。哎呦，击倒了，哦，一个勾拳击倒，可是张伟丽并没有趁他的病要他的命，没有压上去打，应该也是比较忌讳啊对手的地板技术，因为对方是练过柔道的，他是一个日本人。小心呐、啊！这个日本的铃木花子已经被击倒，张伟丽再来一波，从上往下狠狠的暴打。哎，铃木花子现在的防守做得不错，张伟丽这一波打击很给力，可是有效打击有些少，都打到了对方的拳击手套上。哎，我们看看这个姿势后背裸脚能不能成功。哦，这个日本的铃木花子还在强撑。哎呦，还是没有啊，还是没有让对方站了起来。哎呦，站起来是一个圈套啊，直接把他打到挺尸擂台。嘿，站起来以后啊，趁他还没有完全的缓过神，张伟丽直接打死了对手。哦，实在是太帅了，恭喜张伟丽，这场比赛打得太漂亮了。我们看一下精彩的慢镜头，一个大力摆拳加一个勾拳，哎呦，打碎了下巴。哇哦，恭喜张伟丽为自己拿到一场非常漂亮的 KO 胜利，让我们粉丝们感觉到热血沸腾啊，也是为国争光，让我们为他欢呼喝彩，点赞转发，多谢大家的支持。哦，这家伙竟然没有死啊，被抢救活，可是他脑门上是什么，怎么回事，脏脏的，已经被打成了面瘫一样。恭喜张伟丽为国争光。There she is, and you can be sure there's going to be a long line at the after party tonight after what she was able to accomplish tonight. I mean, she